有谁要跟我去参加 Selina 的头七？喂女神难得出来，一开口又把大家吓到了。田馥甄最近推出全新单曲，24号出席记者会，顺便宣布高雄演唱会即将重启。而这次两位好姐妹会不会一起在舞台现身，她也先卖个关子。不知道哎，人生总是充满意外，什么事都有可能。合体也是，就是永远都有机会。至少应该会唱这首歌吧，整场都唱台语。哪有？没有啦，因为上次当傅凯的嘉宾就觉得，哎，好像可以唱个一两首可以哦。会有嘉宾吗？我觉得嘉宾我自己不知道哎，好像自己比较自在，但也不无可能啦。我也可以想想看。那有报名了吗？他不用报名啊，他就是家里人自己人啊。其实我平常是不敢看鬼片的人，所以呢，他自己本身也不敢看鬼片，可是他都敢拍鬼片，他敢拍我就敢看，所以我会为了他，反正两个姐妹，我们三个人彼此都是无限期的支持对方。可怕哦！我到底为什么要刚刚要夸下那个海口啊？我刚刚说他敢拍我就敢看，可是我现在有点后悔，我那镜头一拍我就在那边下狂雨，包场哦。没问题啊，只是我到底要不要给谁看，我没什么朋友，就包场，然后上网说大家欢迎来，大家有谁要跟我去参加 Selina 的头七？他说他拍的自己都觉得很可怕，我再帮他再盖一下啦。对对对，如果他有需要，我再帮他处理。